今年第九号台风梅莎虽然没有直接侵袭台湾，但是位在迎风面的宜兰沿海地区受到台风外围环流影响，今天一大早还是涌现了3米长浪，这个长浪甚至浪潮还盖过了龟山岛码头，担心船只停靠会出现安全上的疑虑，东北角管理处因此宣布今天龟山岛封岛一天，虽然无法登岛，但还是有游客搭船出海赏金，丝毫没有受到台风的影响。这个大概有3米吧。今年第九号台风梅莎近逼台湾乌石港北堤海滩，一早就涌现3米长浪，更有阵风不停的吹，天空乌云密布，海滩上几乎不见人影，却还是有人冒险下海冲浪。今天浪比较大，而且有流，然后浪况也不是很好，这样适合冲浪。一旁的冲浪客看得心惊惊，因为受到台风外围环流影响，位在迎风面的宜兰沿海地区海象不佳，长浪过大，东北角管理处还宣布一号龟山岛暂停登岛一天。业者表示，如果民众有预定登岛行程，会请旅客先取消择日再来。虽然旅客无法登岛，还是有民众搭船出海赏金。不能登岛是有点遗憾，可是去看看大自然总是心情各方面好很多。这样子，我无出船啊，要赏金，人客要坐嘛是会使，我应人客要求啦。业者应民众要求出船，但是安全措施不敢马虎，如果风浪太大，也会立刻折返。不过还是提醒民众，台风期间尽量避免海上活动，以免发生危险。记者柯彦宜兰报道。